你拿着。等你明天再拿了女子9球的金牌，你就是真正的9球 King。来，大家集中一下。马上就要比赛了，各位呢都是世界公开赛拿过冠军的，我要再假模假式的说几句吧，又怕影响你们比赛的情绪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队长有什么要说的？各位都是世排前列的高手，打比赛拿成绩是家常便饭。但这一次比较特殊，我只说一句：中国队在亚运会历来都是奖牌第一、金牌第一，这一次的室内运动会也是全亚洲范围的。按照这个标准，我们绝不能落后。好，老哥。武汉过去承办过不少比赛，但没机会举办斯诺克公开赛。手球比赛占据全年总是有个其次。今天观众席满座，也说明了大家对这场比赛的期待。综合运动会里面出现台球项目，还是在10几年前的亚运会。那这一次呢，中国队带来了一批斯诺克和女子9球的明星球员，也吸引了不少远道而来的球迷。准备好了，就当平时训练啊。现在场上这些选手，都曾经是你们的手下败将，心态摆正啊。比赛第一个晋级的不是你，就是你。9球最大的悬念啊，就是你们俩到底谁是冠军？教练，您这激励法也太直接了吧！万一把我们夸骄傲了怎么办？你们的排名就该骄傲。哎呀，你们俩我没什么说的，但是要注意啊，保存体力。赛程长，耗体力，尤其是你，几乎要从头打到尾呢。放心吧，教练。借您吉言，从头到尾。我对你们有信心。后面的冠亚军决赛，就是你们的赛场。放心，加油！哎，你怎么不看小组赛啊？项目太多，看不过来。我问的当然是你最关注的台球啊。最关注，也是最有信心。小组赛没悬念，直接看决赛。各位观众，台球比赛的第1块金牌诞生了，来自中国的选手林逸阳为中国代表队拿下了台球比赛的第1块金牌。
是属于中国队的。没想到你8球打得也不错。幸运，有你们3个在，我是打不了主项的。8球能拿块奖牌回来，算是没白来。恭喜，好样的，好样的，打得不错。还挺好。这个是男子9球的金牌，你拿着。等你明天再拿了女子9球的金牌，你就是真正的9球 king。你还有精神开玩笑呢，我好担心你的肩膀，疼吧？还好。